有人超车。嗯，没有。超了，一点不敢超了。一个问，在你前面。在你前面是吧？他不敢超我。对啊，我是第二辆，在我后面。我，还在我屁股。我感觉开黑车的都好凶啊！我靠，昨天碰到几个开黑车的，他妈的到处插嘴，到处撞。你看，开黑车的这批他妈的，跟黑社会一样。估计他妈有问题。这玩意儿战机我也不会开呀。